朋友们，我们今天这期节目是为了纪念一位伟大的民族音乐家诞辰100周年而做的。有人说，只要有华人的地方，就有他的歌声。也有人说，如果没有他，那么多优秀的民族音乐作品就无法传向世界。那么经他改编、搜集、整理、创作的1000多首音乐作品中，因为他才情的加入，才变成了名品和精品。那么他就是被誉为西部歌王的王洛宾先生，但是他更喜欢自己的一个称呼，就是西部民歌的传歌者。那今天节目的一开始，让我们掌声请出歌唱家阎维文先生演唱王洛宾先生的一首代表作品《在那遥远的地方》，掌声有请。在王洛宾先生的很多音乐作品背后，都有许多耐人寻味的故事。那今天我们请到的这两位嘉宾，可以说是对王洛宾先生最为了解的人。一位是王洛宾先生之子王海成先生，而另一位是著名的词作家、剧作家、编剧李幼荣先生。我们掌声请上二位。咱们就拿一开篇的那首《在那遥远的地方》为例哈。我想先问问王先生，那很多人都是在日后听到这首歌的时候才知道，原来它的作者是王洛宾，一直以为它是一首青海民歌哈。那么在这个歌曲的创作背后，您知道他跟您的父亲有着怎样的渊源吗？1939年，我父亲王洛宾先生呢，他在这个青海，陪一个电影摄影队去青海湖拍一个电影叫《民族万岁》，认识了一个当地的一个牧羊姑娘卓玛，
后来就为这个卓玛姑娘写了这一首歌，叫《在那遥远的地方》。那这首歌写好以后呢，实际上他还没有正式发表。那我父亲呢，他又把它用到一张当时一个抗日的一个歌剧，叫《沙漠之歌》，用到其中的里面了。他一直是作为一个情歌在唱。我们还不知道他背后还有王洛宾先生呢，将这首歌曲呢，当时是融入了他一种爱国主义的情怀，他一种民族的精神，啊。后来呢，这个歌写好了，正当我父亲准备发表的时候，他又被国民党当局呢关到这个监狱里去了。从此以后呢，他就销声匿迹，这首歌曲呢就一直作为是青海民歌在流传。日后才被大家所熟知哈，一直到80年代。嗯，但是我想您也说到了，无论是王洛宾先生经历怎样坎坷的同时，这首歌一直在流传，没有断掉哈。没错没错。哎，所以我想问问李先生，一首音乐作品它能一直传承，不管创作它的人受到了怎样的抨击，不管他此刻在经历了怎样的不易，但是歌一直留下来，一直成为了瑰宝，那么它一定有它传承的魅力所在，对吗？这一首歌它被创作人员他有了很大的一个启发，就是什么样的歌词是最好的，这就是最好的。最好的歌词是哪里呢？平白如画，寓意深刻。他最后的那个呢，你看那个是一般人写不了的，我愿变一只小羊跟在他身旁，还愿他的鞭子轻轻地抽打我的身上。而且这个呢，作为歌曲的结尾，这种解法是空前绝后的，没有艺术家敢这样写的。嗯，这他又用一个呢蒙太奇手法，一个定歌，然后表达了一个对这个女孩的一个很喜爱。